单挑 BOSS 那人离天杀一伙较近，弩箭肯定是先射中他，但见他突然拔地而起，仿佛一道白光的拱桥直落到 BOSS 的身后，竟然将 BOSS 当成了肉盾。接着又见白光中人影晃动，白光卷出，叮叮当当的声音此起彼伏，其他袭向另外四人的弩箭全部被他击落，而 BOSS 身中的数箭转过身，一声巨吼朝天杀那边扑去。天杀的弩手们看到 BOSS 过来，立刻慌了手脚，全部调转准头射向了 BOSS， 但是 BOSS 岂会被他们这几箭阻挡，几步已是冲至身前，弩手们纷纷后撤。天杀人群中跃出三人一起拦向 BOSS， 正是三箭合璧的三才剑。而那人击落了所有弩箭之后，也不理会那个跑走的 BOSS， 转头和那四人一起去围攻这一个。这名 BOSS 连番遭到三人的合击，已经有些摇摇欲坠了。逍遥转头向三人问道，怎么办呢？出不出手？这个 BOSS 可就要挂了呀，他们不是一起的。逍遥的意思他们当然懂，这伙人既然不是天杀的，那么凭借四人的实力还是有的一拼的。风萧萧叫道，有机会当然要上了，这二十几天不能白辛苦吧，上。说着他第一个飞身而起，随手甩出一枚柳若旭给的普通暗器，逍遥跟刘月一刀一剑分立，他一左一右也冲了上去。柳若旭位居最后，却已经出手，双手一扬，孔雀翎漫天飞舞，风萧萧三人就在孔雀翎的夹缝中华丽地飞翔着。五人当然不会没看到风萧萧四人，只是四人一直呆立没动，所以也没加理会罢了。此时四人出手，那名单挑 BOSS 的高手一人便迎了上来。风萧萧看到他手一挥舞，立时感觉一道气劲在身前形成，仿佛一道墙壁一般，急忙刹住脚步，同时双手左右伸出，将逍遥和刘月也挡住了。这时只听得脚下爆发出了利刃切割岩石的声音，低头一看，碎石四溅，身前一尺处竟然裂开了一道深约一寸许的缝隙，长三米有余，宽也达到半寸。而柳若旭的暗器也在他几度挥舞之后，跟诸葛弩的铁剑落得一样的命运，缤纷的落下。三人的脚都像是灌了铅一样，怎么也迈不出下一步了。此人只是挡住了四人的攻势，却并未做反击，似乎是在做警告。三人是面面相觑，刘月吸气道，我靠，好强的内功啊，这可是全用内力造成的。逍遥居然俯下身摸了摸地上那条裂缝道，这个真是用内力划出来的吗？风萧萧则更实际一点，望着两人说道，怎么办呢？两人一起大喊，当然是继续上了呀，他也是人，我看他能强到什么地步。说着两人是并肩齐上，抽刀断水跟四环联手攻向此人。此人没有闪避，居然舞动着迎了上来，直接对抗两大高手的联手攻击。圆润的光泽来自刘月的抽刀断水，刀光自下而上迎上了对方汹涌而至的白光，而隐身于这圆润光泽中的四道淡淡的青光才是这两人联手的真正杀招。长时间一起练级，两人的配合已经磨合得相当熟练了。三道光芒相撞了，发出了清脆的叮当声，显然对方还是要仰仗兵器的，内力毕竟还不是有时有质的东西。双向撞击平分秋色，谁都没有伤到谁，但是能挡到第一快剑和第一快刀联手攻击的，此人的武功已经不能仅用一个快字来形容了。逍遥跟刘月的脚下一错，两人一左一右分开，从双面呈夹击之势，刀光剑影再度朝向这个未知的高手攻击。两个不同的方位却是同样快速的急速，刘月的圆月弯刀砍得偏右，逍遥的清明剑却刺得偏左，而正因为如此，此人进退左右的角度却已都是安全的封住，向前会被刘月的抽刀断水砍个正着，向后逍遥的四环正中其要害，向右向左则无异于把身子向刀口剑口上撞。抵挡再快的速度也不可能同时抵挡住两边，除了上天跟入地已经没有了别的选择。但是这个人此时偏偏就做出了一个大家想象之外的抉择，没有人知道他是怎么做到的，
只见此人竟然将脑袋当作支点一般，突然就弹起来，横飘在了半空中。逍遥的剑跟刘月的刀都落了一个空，这一下远远出乎了逍遥跟刘月的意料。两人本以为猜到他闪躲的方法只有向上跃或者是向下缩，所以这一出手除了一左一右之外还有一高一低，就是为了防止即使对方跃起或者是俯身仍然能处在攻击当中。但这意外的一手却让两人的方案落空了，此人一飘之后身子已经开始向后急退，同时右手一挥，一道白光横劈向了两人。两人刚想追击，白光已至，连忙顺手将兵器竖在身前抵挡。白光比之前还要更胜几分，明明没有看到双方的兵器相接，却发出了兵器的撞击声。两人的身子刚刚离开地面想要向前窜出，却立刻被这一招压回来，而这都只是瞬息间，旁人看来两人似乎只是点了点脚而已。没等两人再度做出反应，此人又是以脚为支点，身子向后一仰，横着的身子已经立在了半空中，居高临下，右手是再度一挥，两道交叉的亮光出现在了他的身前，朝着刘月跟逍遥照去。两人虽想抵挡，却觉得无从下手，连忙纵身向后退了一步。又是切割地面的声音，山谷的岩石今天是屡遭此劫。两人一跃退出了数米，而两人所站的地方就像是被扔了一个炸弹似的，碎石如同水花般四溅开来。两人下意识地抬手遮挡面部，等岩石落下尘土散去之后，此人已是落回地面，地上出现了一个大大的十字，却是刚才这一招留下的记号，比先前那道裂缝更深更宽。逍遥跟刘月心跳加速，而风萧萧也是除了惊叹说不上一句话来。此人的出手速度似乎并不快，比之刘月逍遥这些以快著称的高手来说的确要逊色几分，但是此人的攻击威力之强，距离之远，却是自己生平所见之最。这一劈山裂石的招式如果击中人身，人岂不是要被他劈成四瓣了。此人一招逼退了两人，却并不追击，仍旧是站在原地。刘月跟逍遥一起退到了风萧萧的身旁，异口同声地说道，怎么办呢？两人说出这话来已经无异于承认两人并没有把握对付这人，风萧萧却不甘示弱叫道，我来。说着身子已经窜出去，仍是攻向此人。此时在几人的眼里， BOSS 与天杀或者其他人都已经不存在了，只有眼前这个人，如果没办法打倒他， BOSS 是想都不用想了。流风回血虽然是范围攻击，但从手掌到对方的身体旋风的扩散也要有个过程，这一点就给了攻击对象躲避的机会，只要轻功够高，要闪开流风回血的攻击也不是什么难事儿。而流风回血恰恰又不能在追击中使用，因此流风回血虽然是范围攻击，却也是越近身威力越大，因此风萧萧出手这一招时已经是尽量的接近对方，近到不能再近了，再近对方的兵器恐怕一伸手就能触到自己。这一点说起来容易，但也只有风萧萧这么快的轻功才能够做到，只有风萧萧能在一眨眼就窜出这么一段距离，然后仍然能够抢先出手。稳住身子，两掌向前一推，一吐一吸，流风回血呼啸而出，地上本来有很多的碎石，在风萧萧的这一招之下又被卷起，更添声势。风萧萧的身子窜出的时候，此人已经有了出手的意图，但是风萧萧的动作实在是太快了，快到移动出手竟然都抢在他之前完成。这人急忙身子向后一退，这没有出乎风萧萧的意料，此时才退，风萧萧已经有把握用流风回血击中他，而被这招击中不需要有太多的伤害，减缓的效果就已经足够了。但风萧萧还是想错了，此人后退并不是为了躲闪，身子倒退在半空中，旋风已经将他席卷在内，但是白光就在此时暴起在寒风中，接着风萧萧自己居然感到寒风集体，这一招流风回血
竟然被对方给反弹了回来。能挥舞兵器拦住寒风已经是难上加难的事了，而且自从这招进化成旋风版，挥舞兵器抵挡的方式只能是一时之计。正面的寒风的确是能先达到能够拦住，但是随后就有左边右边甚至是后边的寒风。三剑合璧，密不透风的三才剑都已经拿此招没辙。风萧萧原本以为这一招已经是只能躲避却不能抵挡的招式了，但此时这一招不但被人抵挡，更被人全数奉还。风萧萧自己当然不会伤在这招之下，冰心诀运起，彻底的寒冷立刻就消退了，但是内心的冰冷这才刚刚开始。寒风之后，对方真正的杀招白光已经涌到了面前，风萧萧没有任何抵挡的办法，他只能选择闪，身子向后急退。白光的速度虽快，但是没有人在后面推动，很快就到了尽头，而后面他主人向前移动的速度比起风萧萧来说就差得太远了。风萧萧有惊无险地退回了原地，轻功还是能够给自己一些安慰的，但是这次这人没有停下追击的步伐，要的人睁不开眼的白光一直朝众人面前攻来。刘月跟逍遥想挡，但这白光是一片的而不是一道，根本不知从哪下手去挡，四人还是只能选择后退。茫茫一片的白光突然收敛，但绝对不是要散去的模样，而是在聚集，向此人手下的兵器上聚集。突然这人身子急转，伸出的手却是指向了 BOSS， 一道白光射出，正中 BOSS 的后心。体格壮如牛的 BOSS 竟然也受不了这一击，直接朝前扑了出去，趴倒在地上竟然没了动静。身边四人围上前去，手起剑落，几经起伏 BOSS 便已伏诛。而此过程中四人几乎都忘了舌头到哪儿去了，直到 BOSS 死去时，刘月才第一个找到舌头，出声道：这还是武功吗？此人手上的白光连同 BOSS 的白光一起退去了， BOSS 已经死去，而他的兵器也已经还窍，一柄剑在他手里的也是一柄剑。原来那些光全部都是剑光，这五个人全部都是用剑的。不过这些暂时都可以忘记了，众人现在都死死地盯着 BOSS 死去那里，空无一物，不知道是不是 BOSS 知道此次打他主意的人太多，故意跟大家开了个玩笑，吝啬的连一分钱都没有掉。这出现在 BOSS 身上可是比爆极品还要稀罕的现象。风萧萧清晰地听到众人一起发出的一声长气，有身边的逍遥刘月的，有对面天杀众人的。天杀的手里对付着一个 BOSS， 但是一直都没有放松对这边的注意，看到风萧萧等人出手心头窃喜，希望两方斗个两败俱伤的局面，所以一直都没有出手，以免双方暂时联手来打击自己。哪知道刘月逍遥风萧萧先后出手，虽然不能说败了，但的确是奈何不了对方，而那人的武功也是看在眼里，心中的惊叹也不亚于风萧萧等人，尤其是最后那宛如激光的一剑。 BOSS 遗憾地被对方杀掉了，而自己完全没有机会去抢，但是看到巨人没有掉装备，大家都松了一口气。 BOSS 的经验虽多，但是大家不会为了这个而惋惜的。但是天杀随即意识到不妙，因为五人的目光已经向这边打量过来，显然这个 BOSS 他们只是想让天杀代为保管，现在却到了收回的时候了。五人已经朝这边动身了，蒙面双钩拦在面前道：几位是什么意思？两个 BOSS 你们已经抢到了一个，难道……蒙面双钩的话没说完，迎接他的是一剑，是那四人当中的一个。蒙面双钩在刚才一直注意着五人的身手，那个人自不必说，而余下的四人武功却要逊上几分，但绝不能拿他们四对一个 BOSS， 而那个人可以一人对一个 BOSS 这样来衡量。蒙面双钩觉得如果自己没有看错的话，这五人杀 BOSS 的方法和自己与风萧萧他们一伙的原理还是一样的，而这个人就是那个负责引怪的，只是他的武功要高一些，所以能够和 BOSS 正面交手，
不用像风萧萧跟自己一样靠躲避和轻功。这也说明此人的武功虽然视觉效果突出，但是并没有强到不可比拟的地步。不过实力强过在场的所有人，这是肯定的，应该能够跟一剑冲天、铁骑这些顶级高手中的顶级相提并论。而那四个人也绝对不是差到要四人一起才能敌住 BOSS 的地步。观察几人的身手，两人略强，两人略差。略强的两人以二敌一已经足够，而略差的两人合力对付 BOSS 可能会有些勉强。而此时向蒙面双钩攻过这一剑的却是略差两人中的一个。蒙面双钩观察对方的时候，自然会拿自己的武功与对方衡量，觉得自己对付那四人当中的任何一人都不会落在下风。而那个顶级高手，关键是他武功的路数有些琢磨不透，光见白光在那闪那闪的。不过此时并不是想这么多的时候，对方的剑已经刺到身前，蒙面双钩轻松一闪已经避过，双钩迎上，打算全力击倒此人，让对方也清楚一下自己并不是软捏的柿子。蒙面双钩轻松地避过了这一剑，他想将自己的轻功表现得更彻底一点，可惜脸上是蒙着黑布的，没有表情，在仅靠肢体语言的情况下想表现轻松的话难度太大了一些。对方的第二剑已经又刺到了，这人的剑法从速度上来说比逍遥要差远了，就是比之风雨飘摇也略有些不及。蒙面双钩知道自己有些看走了眼，这人的武功比自己想象的还要差上一些。对方丝毫没打算客气，又有一个加入了战团。蒙面双钩先避过他的一剑，瞅他一眼，是两个武功较差中的另一个。本来五人是一样的打扮，蒙面双钩一经战斗应该分不出来几人才对，但是这几人显然蒙面不如己方专业，只是在脸上蒙了一块布，发型却将几人给深深的出卖了。五个人的发型各具千秋，两人夹击，蒙面双钩却仍然行有余力，只有 BOSS 才会傻乎乎的，有躲闪的能力却不躲，硬在那和人死扛。蒙面双钩索性倒背着双手，好整以暇的在场上散起了步子。这两人的武功他都已经高估了，他现在已经有了必胜的把握，此时故意不出手就是想显示一下自己的实力，而他的闪避就是他最得意的招数。两人的攻击果然奈何不了他一分，对方另外三人的眼神中都露出了惊奇之色。蒙面双钩的闪避功夫的确能够让任何人都吃上一惊的，三人的眼神足以让他心满意足，他决定进一步展现一下自己的实力。再躲两招之后，蒙面双钩背负的双手终于肯放下来了，双钩一挥便开始反击。这两人久攻不下，心里难免有些着急，只顾追着蒙面双钩的移动打，而他至今尚未出手的手都已经被两人给渐渐的忽略了。蒙面双钩此时双钩突然滑出，竟然收到了骑兵的效果，被攻击的那人一时没反应过来这道亮光是什么东西，而且蒙面双钩生僻的兵器也让他有了些许的恍惚，被这一招给直接勾到。就连蒙面双钩都倍感意外，每个人都有自己战斗的习惯，而他就习惯先去搅对方的兵器，然后再慢慢的欺负对方，所以一出手设计的是对方的兵器如何来挡，而自己如何锁住他，再怎么一脚兵器抛向何方，而自己怎么继续攻击并且阻止对方去捡回兵器。可哪想一出手对方就挂了彩，意外之余以为自己这些日子尚未与人交手，武功又提高了一大截，只可惜这一招得手自己都准备不足，因此也来不及追加什么力道，对方也是轻伤不下火线，略一停顿便继续攻击。蒙面双钩一出手就伤敌，顿时信心暴增了数倍，双钩使的是虎虎生风。第一次和他交手的人少有不着道的，就连刘月的圆月弯刀都被他搅去过，何况这两人。兵器与兵器相交，
本来是战斗当中再正常不过的事儿，没人会想着要避免兵器相碰，因此蒙面双钩一招就已得手，一人的剑已经被搅飞了出去。没有了兵器，十人当中有九个人立时会像拔了牙的老虎，此人也是一点例外都没有，没了剑之后立刻是彷徨无助，只顾仰头看着剑什么时候从空中掉下来。而这种惊慌失措的情景，对以搅人兵器为生的蒙面双钩来说已经是司空见惯的事儿。他一点也不陌生的趁机就下了杀手，双钩像剪刀一样绞向了对方的脖子，同时身子晃动，将另一人的一剑轻松地躲过去。白光，又是一道白光，不过比起之前击倒 BOSS 的那束白光来说，这一道只是小巫见大巫而已。但是没有谁敢因此而蔑视这曾经把 BOSS 打倒在地的招数，蒙面双钩是连忙闪避。白光的主人已经向他出手了，身子不知何时已经凌于半空之中，手中的长剑也不知何时已经又拔在手。刚才一招逼得蒙面双钩退后，此时却是更多的剑招似乎在同一时间爆发，一张巨大的白光织成的网空中向蒙面双钩照去。闪避是蒙面双钩的特长，这一招也没有难住他，身子一晃已经飘到白光的笼罩之外，场上顿时白光纵横，晃得人睁不开眼。先前两人都已经退了下去，这种攻击下难保不会伤到他们，但是就是如此凌厉的攻势依旧是奈何不了蒙面双钩分毫，但他也收起了反击的心思，只是一味的闪避。一直在旁观看的刘月突然道，这人的闪避功夫我们都见过好多次了，我至今看不出来这是什么武功，这轻功也不像轻功，步法嘛也不像是步法呀。逍遥也说道，是啊，的确很奇怪，我总觉得他好像在对方刚刚起手准备出招的时候就已经知道要攻向哪了，然后事先就做出躲避似的。风萧萧道，不错，我记得他有几次躲避我跟刘月的招式连看都没有看，背对着就躲过去了，就这一点就能看出他的躲闪有多强了，在江湖当中正面能躲过我跟刘月攻击的又有几个人呢？刘月点头道，恐怕很少啊，像一些高手我恐怕要他们挡住可以，但是要凭身法躲开却不可能的。逍遥说道，难道这人会的是像独孤九剑那样料敌先机的方法，一看人的起手姿势就已经料到要攻向何处了？我觉得恐怕他连看都不用看，刚才说了他几次背对着我都躲过了我们的进攻。这么说来那应该是什么听的还是第六感？那哪说得清楚啊，这个不过是游戏而已，如果真有什么料敌先机的心法什么的，还用什么看啊听啊感觉什么的，这系统告诉他不就得了吗？风萧萧却盯着场下一言不发。刘月望着他道，哎，你发现什么了呀？风萧萧道，我在看那人的剑法，总觉得跟我的流风回血很像。刘月跟逍遥也一起注意，片刻之后说道，一样吗？我看他虽然能数道剑光同时而出，但是似乎并不像是群伤武功，每道剑光还是有先有后的，只是他舞动得非常快而已。我不是说这个，你们看他那剑光并不像你们的招式一样是由兵器划出的，而是剑气啊，剑气发出的光，剑气不就是内力吗？其实他的武功跟流风回血一样，都是完全靠内力伤敌的，只不过流风回血的内力由手推出形成了风，而他呢则是由剑发出的剑气形成的是光。逍遥已经开始点头，嗯，的确如此啊，他那个剑光的确不同于我们，虽然是光却是有形有质有着杀伤力的，这个都是由内力形成的。刘月惊叹道，这么说的话看来此人的内功一定是非同小可啊。逍遥若有所思地说道，是不是内力强到一定程度武功都会有变化呀，都可以靠内力来伤敌？风萧萧笑道，嘿呀，这个嘛你回去闭关一个月休息一下内力就知道了。刘月仍然在盯着场上，哎，你们猜这人到底是谁啊？
从头到尾都没说过话的柳若旭突然说话了。这人恐怕是市帮主。市帮主当然是说市首喜了。柳若旭以前是一剑东来的成员，所以称市首喜为市帮主。三人一起问道，哎，你怎么知道啊？其实在三人的心里早就隐隐的有些怀疑，只是并没有什么根据，完全是看此人武功超高，又是用剑又是蒙着面，所以就在想他会不会是久未在人前露面的市首喜。此时柳若旭既然说出口，他对市首喜当然比三人要熟悉一些，应该会有什么根据。柳若旭道，这剑法似乎是飞绝剑法呀，我以前看到他用过，只是那个时候内力发出体外后是看不到的，所以他的剑气也是无形的。但是上次系统大更新的时候，这种情况被修改了，内力也是有迹可循的，所以现在就是这样一副样子咯。柳若旭说的情况让风萧萧立刻回忆起了一剑冲天跟铁骑比武时两人发出的气劲像流水一般，当时自己是好一番的赞叹。还是我从哪里来向自己解释说这种效果啊是更新时添加的，而当时风萧萧还回忆起了市首喜的飞绝剑法，飞绝剑法的气劲如果带个效果可不就是眼前这副模样吗？风萧萧立即说道，没错，我也见过飞绝剑法，如果气劲带个效果的确是这个样子，而且你们注意一下，他的剑一直没有露出本来面目，上面总是照着光，估计啊是他催动内力生成的。为什么会这样呢？市首喜的白生剑简直太好认了，所以他会掩饰。刘月跟逍遥一起点头，的确如此呀。刘月却又提出一个问题来，如果他是市首喜的话，那另外四人又是谁啊？逍遥猜测，难道是他在这段时间里找的同伴？风萧萧却说道，我更想知道的是市首喜是怎么知道这里有 BOSS 的，还有我们跟天杀各守了一边，他们是怎么突然进到中间打 BOSS 的？刘月道，哎，你看他们这身打扮是不是混在天杀里的人呐？风萧萧摇摇头，我看不像的，天杀的人并没有多少，混一个还有可能，凭空多出来五个不至于察觉不到吧。逍遥此时却焦急地说道，行了，先别说这些了，那个 BOSS 好像快不行了，怎么办呢？几人只顾着下面两人的战斗，险些忘了那边三才剑正在对付的 BOSS。 BOSS 才是此行的重点呢。果然 BOSS 此时已经露出疲态，看来即将要倒下了。风萧萧道，抢吧，就算是市首喜和咱们也不算什么朋友啊，他不是也来抢 BOSS 的吗？风萧萧的眼睛是盯着柳若旭的，这话呢也主要是说给柳若旭听的，柳若旭明白他的意思，笑了笑。当然。风萧萧叫道，我和若旭解决三才剑，挡住其他过来的人，你们俩速度解决 BOSS， 拿着东西咱就闪人。刘月跟逍遥齐声道，没问题。四人一起窜了出去，风萧萧保持了跟四人相同的速度。四人毕竟距离这个 BOSS 是有着一定距离的，此时突然朝这边奔过来，谁都猜到他们的意图。三才剑一边继续努力一边大喊，快拦住他们， BOSS 就要挂了。却没想到那蒙面五人组余下的四人也在这个时候朝 BOSS 冲了过来，天杀的成员们只能按照自己理解的他们去拦敌，不约而同的都选择了这四人。表面原因是这四人离 BOSS 更近一些，隐藏的原因是风萧萧他们四人比这四人要可怕一些，而这四人相较风萧萧四人主要就是缺少强力的群伤武功，被天杀的人一涌而上围起来。虽然这些普通成员不是这四人的对手，但想顷刻间就突出重围还是有些难度的。但此时最大惊失色的却是三才剑的三人组，他们眼睁睁地看着风萧萧四人逼近自己，这四人随便出手两人都能轻易地解决自己，自己怎么可能在全力对付 BOSS 之余再对抗这四人呢？只能是咬紧牙关想三两下解决 BOSS， 可惜这个只是他们一厢情愿的想法，
BOSS 虽然是体无完肤，摇摇欲坠，但却始终没有倒下，一直到风萧萧四人冲到了身旁。这个时候不是说什么见面词的时候，柳若旭的出手最快，暗器撒出， BOSS 还有这三人都在他的攻击范围之内，而刘月跟逍遥就跟在柳若旭的暗器后面。孔雀翎的攻势一结束，紧接着就是一刀一剑，而风萧萧本来想刘峰回血的，但是三人都抢在自己之前出手了，现在还刘峰只会留了逍遥跟刘月，回血会回了柳若旭的暗器，于是选择甩出了一把飞刀。这不是普通的飞刀，是他的招牌疾风无影。本就形迹难辨的疾风无影，有孔雀翎的掩护下更是无迹可寻，混迹在14枚孔雀翎中飞出，速度却是要快出许多，第一个来到了三才剑的身旁。三人未能在四人到达前解决 BOSS， 此时一次性的要对付五大高手，早就已经慌乱的手脚更不知道往哪搁了，挡了这边又挡不了那边，又不甘心快到手的 BOSS 就这么让人白白捡走，心里是又慌又乱又烦又闷。风萧萧的飞刀就在这个时候不厚道的无声无息的接近了，三人现在忙得连眼睛都不知道往哪看了，耳朵却是可以全方位的接听，只听得哎呀一声，一人正中风萧萧这一刀，已经先走一步了。二才剑的组合真的是形同虚设， BOSS 一刀劈下来，两人的防御已经是势如破竹当中的那根竹了。柳若旭的暗器又很不厚道的在这个时候接近，两人哎呀哎呀的连声惨叫还没有停，已经可以说是不人道的逍遥跟刘月已经狞笑着挥出了他们手中的利刃为两人践行。只是眨眼间，为 BOSS 而一直在努力的三才剑就已经是昨日黄花了，不过却完全不是按照风萧萧初定的方案完成的，原定的分工合作在实战当中被修改成了团结一切力量，给予敌人致命而又有效的打击。随即四人的攻势就全部转向了 BOSS， 那边天杀的成员还在跟四蒙面死掐，全然不知道这还有什么意义。而蒙面双钩既然躲闪可以不用眼睛看，此时就没有错过打量其他地方的战况，此时气急败坏地叫道，快把他们全杀了，却忘了自己的人是全面落于下风的，唯一能做到的就是全被杀了。风萧萧突然如触电一般的弹回身子，瞪着蒙面双钩，嘴里喃喃地说道，是你，果然是你。柳若旭奇怪地凑过来说道，什么是你？风萧萧激动地说道，一剑冲天的婚礼上下毒的就是他，我敢肯定。风萧萧说话的声音很大，所有人都忍不住打量向他，激烈的战斗居然出现了刹那间的停顿。一剑冲天婚礼上的下毒事件，不管是不是亲身经历过的人却肯定是有所耳闻，全江湖的高手就在这一事件中莫名其妙的被人给杀掉了，谁都在暗叹这人真是大胆，也都在好奇这究竟是谁做的。就连攻击蒙面双钩的攻势都暂停下来，这绝顶高手也在望着风萧萧，似乎想等他进一步的说下去。蒙面双钩自己也不例外，瞪着风萧萧。喧嚣的山谷突然一下子安静下来，只有永远那么没眼色那么执着于战斗的 BOSS 还在跟刘烨和逍遥纠缠，两人只能一边对付 BOSS 一边竖起耳朵。风萧萧盯着蒙面双钩道，你还想隐瞒吗？你刚才说把他们全杀了是不是？众人都不解地望着风萧萧，这句话虽然说的有些不切实际，不过一时情急说出来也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吧。蒙面双钩却也不说话，只是盯着风萧萧冷笑了一声。风萧萧冷冷地说道，哼，一剑冲天的婚礼上你曾经下过命令全杀了，难道你自己都忘了？蒙面双钩的眼神似乎有所闪烁，风萧萧继续道，你以为所有人都中毒昏过去了，你肯定想不到我当时还清醒，居然听到了你给手下的命令，就是你下令把当时茶楼所有人都杀了的。不好意思，你那句全杀了我实在印象太深了。没有人说话，
风萧萧直盯着他道，你到底是什么人？蒙面双钩突然笑了，呵呵，想知道吗？恐怕你没有机会了，除非你捉得住我。风萧萧二话没说，纵身扑了上去。论轻功，风萧萧的确胜过他太多了，轻而易举的就能到达他的身旁，但是无论身手身脚还是一切能用的招数，就是不能挨到他分毫。蒙面双钩继续笑道，哈哈，萧老板，我觉得吧，杀我还是有机会的，但是想捉我嘛，却太难了。正在此时，一阵白光闪起，是 BOSS 此时已经倒在了刘月跟逍遥的手下。而就在此时，刚才突然沉寂的山谷一下子又沸腾起来，所有人一起涌向了 BOSS 的尸体。 BOSS 是谁打死的根本不重要， BOSS 最大的价值在于他死后跌落的物品。距离 BOSS 尸体最近的当然就是刘月跟逍遥，而其他想接近的人已经被柳若旭的暗器拦住了。但就在此时，数道白光从天而降，疑似是手洗的高手放弃他刚才的对手蒙面双钩，向这边出手了，飞身而起，劈出数剑，剑光交叉落下，虽然不一定是攻击向刘月跟逍遥，但是两人却确实在这剑气的笼罩下。对于此人的剑气，两人实在是不知如何抵挡，眼前只有晃眼的白光，剑气究竟是从哪儿过来根本无从琢磨。如果物品已经出来，两人也许会牺牲生命去抢，但此时 BOSS 刚刚倒下，尸体尚未刷新，物品也尚未出来，两人不能白白的牺牲，所以只有后退。纵横的剑气击在地上，又和之前一样在地上刻出了数道裂痕，本来就不甚平坦的地面有如长出了数条深深的皱纹，更是丑陋不堪。 BOSS 的尸体已经被刷新了，地上清晰地出现了一堆银两，还有一个匣子。物品当然不会就是匣子，而是装在匣子里，这至少大大降低了是装备的可能性，除非又是一件暗器，但更有可能是什么武功秘籍。但是有经验的人都知道， BOSS 调出的武功绝学大多是以辅助类的心法为主，如果是一套武功或者是内功，往往只是中等偏上，算不得一流。一流的武功秘籍几乎都是在任务中取得的。但是不管是什么，只要是 BOSS 掉出来的东西，绝对不可能是什么废物。所有人的眼睛都只有了那一个小小的匣子，所有人都朝着匣子奔去。白光，又是从天而降的白光，匣子周围积石飞扬，他又出手了，却不是对着冲向匣子的人，而是冲着匣子周围一圈的范围，只要接近这个范围都会受到攻击。而这一剑首先逼退的就是离匣子最近的逍遥跟刘月，为了 BOSS 掉出的物品牺牲一级来换也是完全值得的。但关键是在一剑能捅倒 BOSS 的剑气下，谁能有机会捡到匣子，恐怕手都没有机会伸出，就已经成为剑气擦出的火花了，白色的火花。有人接近匣子，对方就会出剑，只要他出剑，就没人能接近匣子，所以要接近匣子就要先打倒这个人，或者缠住他没机会向那边出剑，这个道理很简单。但是别人不能接近匣子，他自己却能，他已经一边向那边出剑，一边朝匣子移动了。这么多人当然不会任由他取走匣子，千杀中已经飞出了数人一起扑向此人，而另有几人一起冲向了匣子。他们不祈求能打倒此人，只要能引得他的剑转转方向，让另外几人有机会抢到匣子就行。但是他们还是想错了，这人不是单身一人，他的四个同伴飞身而出帮他拦住了攻击，而几个冲向匣子的人甚至也没机会死在他的剑下，刘月跟逍遥已经拦下了他们。三伙人没有任何一伙人会允许其他人接近匣子。